老弟，别玩了，电脑都冒烟了，冒烟了！你能不能滚呢？你再跳，再玩就爆炸了，再玩你就坏了！我叫你滚！我几千买的电脑能坏啊？说坏就坏啊？好了吧，坏了吧？滚！一天到晚关电闸。老爸，这次真不是我弄的。滚动谁弄的？天天关电闸，几千万的主机就玩几天，真是败家了。打，不打我死你妈！冒烟了，你能不能滚呢？你再跳跳跳跳跳，再玩就爆炸了。老弟，再过不久就要过年了，你有什么新年愿望吗？新年愿望？你忘了你以前怎么整我的吗？啊，还新年愿望？你，哎，这是真不整你，你放心提，大胆提，只要我能办到。行，那你明年能不能让我玩一把完整游戏？这个你要不换一个？赶紧滚吧，赶紧滚，赶紧滚！好，老弟，我知道以前对你不好，我点了披萨，祝你新的一年每一把都必胜。吃吧，给你点的，我也有一份。真香！我也想吃你那披萨。你想吃啊？那你自己点吧。你到饿了么搜大年货，买大年货还能得大红包。我也给老爸老妈买了一点，我们一起来点大年味。